十月开什么花？说起十月份开的花，最为大家熟知而且常见的，那一定非菊花莫属。但也别忘了，十月还有其他盛开的美丽花朵。菊花一般是在九月份到十一月份开花。菊花是四君子之一，产量居首。菊花当之无愧是属于秋天的主人。菊花的种类有很多，无论是标本菊、案头菊、悬崖菊、大丽菊、小丽菊、日本小菊等人工栽培品种，还是干野菊、牛膝菊、风毛菊、翠菊、小红菊、紫菀等野生菊花，都在秋季里竞相开放，使人目不暇接，称赞不已。牵牛花在每年的六至十月份开花。牵牛花的种类很多，花色繁杂，除了可以观赏以外，种子还是常用的中药材，称为二丑。北京最常见的就是圆叶牵牛和裂叶牵牛，是公园以及庭院中秋季最为常见的攀援类观赏花卉之一。